谢宾谢。各位长辈、各位贵宾，大家好，我是杜良贤。真的去过了。我是杜雨辰。今天我们很高兴能跟大家共聚一堂，一起庆祝新年。我们今天带来周华健的《朋友》，还有陈歌星的《恭喜恭喜》，希望你们喜欢。然后我们祝大家金犬豹喜喜洋洋，招财进宝好运到，狗年兆丰五谷香，子孙满堂家业旺。谢谢。